请问投资台股还是美股？台股股龄几年？ 20年，赚到钱最开心的股票？一定第一题哦，报酬率几趴？ 50%。啊，旁边人知道吗？当初为什么会想买？我在300块以下买，我是卖券的，从2月份报到10月份，就是以产业公司来说，我觉得值得买进。买股票最 care 什么？过去的获利，公司的成长性，多少才叫成长？年复合成长率至少要有15%。啊 K 格要15到20%。送给投资人一段话：挑选有基本面的公司，最好是10倍以上，进可攻退可守。如果股价涨上去的话，你可以考虑获利了结；不涨的话，退可守，就是我说的，你还是可以有一家好的公司，它有一定的护城河。开什么车Lexus 好车哎、这台车怎么想的？公司与所有机构的理财券，当局财务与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，审慎评估并自负风险。台积电董事长是谁？跟魏哲讲，鸿海董事长是谁？刘洋伟、联发科董事长是谁？蔡立行。哦，这真的厉害，这都知道。宜鼎董事长是谁？糟糕，我不知